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星面面观。王丽坤老公诈骗被捕风波越演越烈，随著狗仔公开下场爆料，到受害人公开发声，风波被彻底发酵，王丽坤本人也被推到风口浪尖上。虽然他还没有正式发声回应，但是商务方面已经受到冲击，品牌方最是反应迅速，已经有品牌方将其除名。根据网友观察发现，王丽坤曾为某奢牌旗下面霜宣传，品牌方还曾转发扩散，如今这条转发微博已经被品牌方删除或者转权限，搜索王丽坤显示没有内容。不过网友对品牌方此举很是不屑，因为该品牌就是之前抄袭马面裙不道歉的那个国外品牌，最近官宣了热巴当中国区代言人，还引发了一大波群嘲。还有网友呼吁王丽坤尽快澄清，但也有网友认为这种事情他怎么回应都不好做，毕竟如果老公真的被捕了，那案件还在调查中，他怎么回应都不太好。当然这一切仅限于王丽坤没有参与的情况下，如果他花了赃款或者间接消费了老公的钱财，那很可能他也要配合调查。目前已经有自称是受害人的网友发声，直指王丽坤不无辜，称他花了大量赃款买豪车买豪宅。该受害人称他受骗金额高达700万，根据相关部门统计，王丽坤老公诈骗金额近9亿，这些赃款给他在上海买了4600万的豪宅，装修花了1000多万，房间里面还有500万现金，一墙爱马仕和150万的翡翠手镯。最后疑似受害人再次强调，他就是花了赃款。可能不清楚状况的网友会疑惑，他啥时候结婚的？他老公又犯了啥事？首先第一个问题，王丽坤自从2019年传出跟林更新分手之后，他很快又被狗仔拍到疑似有了新男友。当年的9月份，他被拍到与一男子紧握手从饭店中走出，乘上座驾返回酒店，导致恋情曝光。紧接着到了10月份，他被传出跟男友低调闪婚，当时有目击者爆料，两人现身民政局领证，过程很低调迅速，似乎并不想被人发现。王丽坤这些年也是很低调，似乎很享受生活，如今再次进入视野中，就是她老公被曝因涉嫌诈骗被传讯带走，其中涉案金额达10亿之多，网传女方已经提起离婚程序，准备脱身。虽然消息传出来了，但是当时网友还处在猜测阶段，如今随着狗仔公开指名道姓，再到疑似受害者发声，这件事逐步清晰了起来。首先狗仔表示，这次王丽坤老公坑害的是老百姓，用学区房的方式收敛诈骗钱财。狗仔还曝光了疑似受害人现场维权的照片，有人提住一个布袋子，里面装住各种药，看上去是一位老人为维权奔波。狗仔称，当天只来了一小部分，就有46户老百姓，每一户大概400瓦起步，令人震惊。一面是辛苦维权的老百姓，一面是光鲜亮丽的明星，这对比令人唏嘘不已。而在风波发酵之后，除了品牌方反应迅速，王丽坤的待播作品也将受到影响。据悉，王丽坤参演的待播6部作品，其中一部是出有因主演是黄海波，早就播出无望，大唐狄公案有扭曲历史的嫌疑，同样播出艰难。除了无间之外，王丽坤在灼灼风流、检察风云、金钱堡垒3部都参演了，这些剧要调整的话，一年半载是播不了了。有意思的是，王丽坤在检察风云里还饰演了一位被告，看上去非常讽刺。只能说目前王丽坤还没有发声，另外她老公的情况如何也不得而知，因为涉及的问题很复杂，还是希望大家理性看待，也希望王丽坤尽早回应吧，不然目前看她很可能成为风险艺人，演艺事业也将受严重影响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